台大经济系学生会会长的选举，这个选举的公报内底，其中有一组候选人，因的政见昭示甲人的族群甲性别歧视的言论，这个是引起大家批评。虽然这组候选人已经获释了，不过台大发声明讲，已经有通报性别委员会，嘛会甲学生辅导。点开台大经济系学生会官方面世粉专，才公布不到一天的112学年度正副会长选举公布，却是意外有大批网友的留言。原来其中一组候选人的政见列出16条，却是出现大量对着族群甲性别的歧视。娱乐大众的，只是他就是用了一种很不适当、不恰当的方式。我觉得这种言论不应该在放在那个选举公报上，然后看到也没有蛮反感的这样。我觉得不有趣啊，对啊，就是这样很物化。选举公布包含舞会内底，若是无性经验的人，查甫禁止参加，查某爱强制参加。另外，女学生上微积分的课程爱强制穿高中的制服上课，也有若是原住民也是侨生，建议入学名额减少。这个言论引来网友大骂讲学生素质伤低，对此候选人同学也伫面世发文，对选举公布附录中出现的争议言论，向各族群甲社会大众来下失礼，会停止选举相关的活动，为家己的言行负责。而台大经济系也发声明，表示坚持人权甲性别平等，第一时间已经通报台大性平委员会，依照调查结果，甲学生个人将定法来处理。涉及的不只是性别议题啦，其实包括族群，还有包括身材的议题等等的。学生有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在公开的政见上的发言是会造成一些歧视的效果的？那我觉得这个比较是，也许从教育端要去思考如何让孩子知道这件事情。性别平等团体讲，这个事件显见学生在性别方面的素质依然需要提悬。而进前台教学生挂出艺术歧视原住民的布条，引起真大风波。这摆是学生会选举，候选人的政见公布列出不同的问题，掀起议论。台大社会应会继续来关心注意，并且看政府法定该辅导。记者综合报道。